你好，我是阿力。我们今天这期视频单独来聊一下我最近关于狗狗币的一些思考也是为了统一回复一下广大网友朋友们的疑问狗狗币为什么总在跌为什么马斯克喊单狗狗币再也没有效果了呢？那么今天的视频主要是我个人的一些思考不一定对也希望能够抛砖引玉，大家能够在留言区告诉我你的想法。那么在讲这个之前我想用几分钟的时间来给大家推荐一个薅羊毛的好方法详细来说就是薅欧易交易所羊毛的方法。那么接下来我们切换屏幕，我给大家实际来演示一下。OK， 我给大家来简单介绍一下怎么在这个欧易的交易所里面去薅它的羊毛那么我之前是看到了这么一个通知它说是这个关于赚币赚币年末理现第3期活动的开启的公告。之前呢第1期、第2期我都是扫了一眼没仔细看，后来就是发现错过去了。我给大家看一下那么在这个金融业务里面在欧易的这个如果用网页打开的话是赚币点开之后它会出现一个赚币的这个样子那么这里面有这个鱼币宝，有锁仓挖矿，有 DeFi， 有 ETH 2.0 锁仓挖矿这个单独列出来。我之前讲过这个我非常喜欢的一个项目。那么我们看看这个鱼币宝到底是什么东西那么鱼币宝呢是这个欧易 OKEX 打造的一款随存随取按天计息的币增值产品，其收益呢是来源于杠杆借币的利息这注意一下是有人做杠杆去借币收益呢就给你你去存币你拿到收益，有人去借币要付利息就是这么简单一个道理那么你将资产存入鱼币宝即可享受收益。那么鱼币宝呢是依托 OKEX 严格的风控体系，充分保障用户资产安全，安心享收益那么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它既然有赚币，它还有借贷就是刚才我们说的这个杠杆借币这个我个人呢是不建议大家去做这个杠杆的大家看看我自己本人就根本就不去点这个东西既然我刚才是看到这个鱼币宝里面提到了这么一句我们就看一下。所以说这个并不是说平台这个无缘无故就给你代币给你奖励的是因为是他拿了别人的利息来付给你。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产品列表里面有这个 USDT然后活期的是你如果这段时间这个行情不好不想做，那么就把它放进去就点这个申购很简单。鱼币宝大家都知道余额宝很简单的一个道理就把它放进去，有多少我这里没有我这里没有，你如果有的话会显示出来，然后你点是全部还是多少自己它参考的年化收益是 1.19 很低，但是总比这个你的币躺在钱包里面躺在你的这个账户里面一点收益没有强那么大家看到这个比特币、以太坊这些东西那么我们今天主要来讲的这个薅羊毛的是什么呢？是这个年末献礼。我刚刚也给大家讲到了这一期第3期，因为前2期已经赶不上了那么我们只能去追这个第3期。那么第3期呢，这个它是这个公链生态项目这个是 Matic、AVAX、Luna， 然后 Solana、FTM 这几个币我自己呢都不是很熟悉。当然了，如果你手里面正好有这些币可以去申购一下。我们看看这几个币它给出来的利息你看123%年化注意是年化。那么它给你的这个质押的天数呢只是5天的质押然后呢这个 AVX 是102%那么也是5天那么这里我再强调一下可能很多人会算错账比如说你质押这个 Matic 这个币呢，你质押1000个币，它并不是说5天之后到期之后给你本金1000个还给你，再给你1230个，不是这样子的1230个币是质押1年的利息，除以365用1230除以365再乘以5才是你的实际的收益大家不要觉得我这个质押1000个币5天就给我1230个币不要做这个美梦没有这样的好事儿好，那么我们就是来看一下这个这些代币它是有个人申购上限的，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就是说这个 Matic 是3145个，然后 AVX 是12个，然后 Luna 是10个Solana 是这个5.4个，然后 FTM 是750个那么大家注意一下 APP 的入口是在首页赚币点这个年末理现，然后 Web 的是我现在是用 Web 给大家演示的用这个网页给大家演示的，是在导航栏
跟大家再说一下啊，这个在金融业务赚币在这儿，然后直接点这儿啊，直接点这儿，然后你记一下这个时间，香港的时间是2021年12月13号的11点。那么我这里呢显示呢是我在美国的时间啊，它是自己换算过来的。当然了，这个根据你自己的情况啊，这跟你正好如果正好手里面有这个币，可以去薅一下羊毛啊。另外呢，大家可以点击视频屏幕下方的这个我的注册欧 E 的这个链接，可以享受到这个佣金的折扣。OK， 好了，讲完了如何薅羊毛，我们还是主要来研究一下狗狗币。那么我在12月2日的视频里面提到了狗狗币的大数据，显示了目前狗狗币的资金属于净流入的一个状态。那么很多人不禁要问了，为什么资金净流入，价格却不上涨呢？那么这就要问广大散户朋友们了，是你们的一个个的小额的卖单交给了他们主力啊，那么他们主力资金进场呢是被动的买单，挂单买进，或者是机器人操作，那么没有主动去买单，所以在你们的卖单啊，在被他们这个挂在那儿的买单消耗掉之后，价格就会下降，进入下一个的这个价格的成交。当然了，最近几个周末的砸盘，狗狗币的肯定也是有的，但是总体来看呢，资金是属于净流入。我前几天做了一个图片啊，根据这个威克夫吸筹模型啊，咱们还是刻舟求剑一下，利用传说中比较准的这个吸筹模型啊，大家看看目前狗狗币处于这个阶段 C， 弹簧模型已经画好了，就等这个一声令下往上冲了。当然了，这个一声令下，我希望不是马斯克的一声令下。我们今天就好好聊聊马斯克这个号称狗狗币教父的人到底是帮了狗狗币还是坑了狗狗币？换句话说，我们大家这1年来疯狂的围着马斯克转，到底是他在帮我们还是在坑我们？那么先说一下结论我认为是坑了我们。那么这一想法是我昨天在准备 Web 3.0的节目的时候想到的。当时我在想，为什么这么好的 Web 3.0，马斯克居然说这是狗屎呢？按道理来说这么具有革命性的 Web 3.0，应该是得到马斯克大力赞同才对。那么我这么说的依据呢是，马斯克当年说狗狗币是人民的货币，而 Web 3.0呢是人民的 Web 3.0。为什么同为人民，马斯克只支持人民的狗狗币，而不支持人民的 Web 3.0呢？这听起来似乎没有道理，所以我大胆猜测马斯克是因为手里面有这个狗狗币所以才大力的喊单狗狗币。马斯克没有布局 Web 3.0，甚至害怕 Web 3.0，所以说 Web 3.0是狗屎。那么接着我们来看最近很多碰瓷马斯克喊单，说马斯克喊单 NFT 啦，说马斯克喊单 PayPal 啦，前几天还有人说这个马斯克喊单 Floki 了。那么之前呢，每当我第一次听到这么说的时候我的第一反应仍然认为这是碰瓷马斯克只支持狗狗币，其他的诸如什么史币Floki PayPal NFT 等等的都是碰瓷。但是呢，经过我之前的推理，那么万一马斯克他手里面真的有史币、有 Floki、有 PayPal、有 NFT 呢？他自己说他自己没有史币，那谁也没有证据。所以话说回来，马斯克这个人呢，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那么答案呢，他只是一个商人。商人能委以重任吗？不能那么美国的前总统Donald Trump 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商人唯利是图，说的话不能全信。但是呢，之前很多人，包括我在内都认为马斯克这个人，之前他做了什么，开什么公司做什么都成功了，所以他支持狗狗币也一定能成功。那么这个逻辑并不能自洽，那么这么推导也不合理。之前没有失败过，并不意味着将来不会失败。另外，我们本末倒置了，狗狗币的成功呢，跟他关系并不大。狗狗币将来的成功，一定是背后团队的付出，以及广大狗狗币支持者们的拥护。那么马斯克前几天还在出面澄清，说狗狗币基金会跟特斯拉没有任何关系。搞得这个狗狗币创始人Billy Marks 都是一脸的懵逼不知道这个马斯克在搞什么。那么从这件事情看得出来，马斯克这个人根本就是靠不住的就是前面一句后面一句，根本就是前言不搭后语。所以说狗狗币需要马斯克吗？我认为根本就不需要。狗狗币的路还很长，以后呢跟很多公链都可以搭建桥梁。只要狗狗币背后的团队还能够踏实的做事情前景呢还是很光明的。那么 Web 3.0需要一个可以在各个代币之间支付的一个手段，元宇宙呢也是一样。那么我宁愿相信微神能够帮助狗狗币多一些再也不会相信伊隆马斯克。
那么从这一刻开始啊，狗狗币的支持者们应该全力抵制马斯克，抵制马斯克再霍霍狗狗币。只要狗狗币完全脱离了马斯克，才会更加有希望啊！以上呢都是我个人的一些思考啊，不构成任何的投资建议啊，肯定是有不恰当、不对的地方啊，请大家多多批评指正。那么我们在评论区啊，共同的来讨论一下。好，以上呢就是今天节目所有的内容了，希望能够带给大家一些思考。我也会持续不断的创作更好、更有价值的内容，希望你能够点赞、转发、加订阅，让我们一起进步，共同发财。Peace。